趁现在数位版还在下载，然后数位版还在下载，我们赶快把光电板给它做开箱，然后要赶快安装主机。我们现在把它打开，它其实上跟数位版的内容很像。然后先把配件包拿出来，然后把主机倒出来，有选。明显光碟板就厚很多了。哎，光碟板多这一块，这个比较厚的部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那边是数位板，它没有这一块。然后这光碟板，这个光碟的支撑。那配件，先拿配件，配件一样是手把一只。Type C 的线插头一个，卷数据线，然后充电线，充电线在这里。说一样，它有托盘，可以立的，可以立放，也可以那个直放的托盘。在数位板那边我没有试验过，然后立放的话就这样。咦，它有点不一样了。咦，它长不一样了，跟数位板长不一样。研究一下怎么样？直接看说明书。基本上是一样的，也是有卡榫，基本上是一样，就是这样子把它卡上去，卡上去之后有一个螺丝孔，里部有一个螺丝，把它拿掉，学上去。OK， 就是这样，拿掉学上去。然后原则上是这样。大家比对一下，它指环的效果很明显。大家比对一下，光碟板在这里，然后数位板在那里，然后两者的差异。相较之下，那个什么，光碟板是比较不中一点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影片大致上做成这个样子。现在还在等下载。推荐一下 P5，我首选会以那个那个恶魔灵魂为主，然后再来第二个会想要玩的是那个黑色行动。事实上我射击游戏不是很强，但我喜欢那个玩射击游戏的那种氛围。然后在黑暗年会是以前 P3的时候，我就玩得很透了。那我们顺便来开一下那个恶魂好了，反正还有一点时间。我们现在把它拆开。
那个二魂我有买数位版，因为我这边有数位的机器嘛，我有买数位版。我看到它有豪华的版本，豪华那个有初期就给你一些装备的豪华版本，毫不犹豫就直接给它刷下去了。好，来开。还有送一把武器耶，早期的死亡镰刀，以前在玩的时候哪有送这么好的东西？哎。里面的那个光碟盘的那个封面跟以前3代的时候 P3 的时候版本是一模一样的，只是说这个已经高清化了。以前的光碟那个这个封面也是图像不是很清楚，然后这个是完全高清化，哇，很漂亮。有玩过的会很感慨。它多了一把武器，那这样子我又有豪华版送的一些盔甲，然后再加这个武器，哇，这样子蛮多好东西的。幸好他送的东西是没有共通的。我们来看一下哦，他送什么？对，这个手法，他很悲剧的，他好像是美版的，因为他的决定键是叉，这个就很让人不习惯。它数位豪华版送红眼骑士套装，算蛮强的耶，出街的时候蛮强的，而且它跟那个标准版送的东西不一样。标准版送的是一个武器，叫死神镰刀的武器，是还蛮强的。OK， 这就是3D 音效的耳机，人家很推荐这一个周边一定要买。然后基本上我订了大全套，然后我就买了一大堆，也不知道用得到用不到的东西，像那个手把的充电座，P4的遥控器，还有多一个手把，反正就是一大堆东西。然后里面最想开的就是这个东西。那我们现在做开箱，因为 Sony 的那个耳机我事实上是买蛮多的。它最令人诟病的就是它的耳机久了之后，老化了之后，它的那个皮质很容易坏掉，就会变得屑一堆，就开始破掉，然后变成屑那种形式，然后就很麻烦。我不知道它这一次是不是又搞像之前那样子一样，看材质就知道，就是这种材质。这种材质它一段久了之后，它硬掉，它不知道是皮的还是应该不是。就很讨厌，它又是这种材质，就久了之后它会硬掉。如果你直接做布的就好了嘛，干嘛要做这种皮质的？皮质的就又不是用真皮，又用那种合成皮。合成皮的话，就它久了之后，那个会脆掉，脆掉就会变成说会剥落就一片一片的，很麻烦。就没办法嘛，就是这样，他们都喜欢这样。然后我们看看里面有什么东西，里面没什么，就是袋子而已，普通的。然后说明书，它是这样子带的，这样子带。OK， 还有这个应该是它的3.5的耳机线，跟
那个 Type C 的插头啊，还有它的放视器，就没了。这样3.2的耳机线是可以拿来玩啊，因为它可以插3.2的耳机线，可以直接不用连入机直接玩。我是希望说它久了之后不要脆掉，希望它能撑久一点，大概2年吧，2年或3年左右就开始脆了。这个大家上网去看一下，很多灾情，就是只要买过它的那种5.2声道的耳机，我买了2代，它出了好像4代还是5代吧，我买了2代，2代全部都是这样，都爆掉了。爆掉了就很麻烦，然后屑就一堆，就超级麻烦。就你要拿那个，我都拿那个袜子啊，就是那种糖果袜，来把它当那个什么，拿它布套把它套起来，没办法，要不然屑的话，你戴起来就是头上都是屑，真的很痛苦。哎，就这样。我待会要去测它的音效，然后如果有什么新的东西的话，我们再来做开箱。因为耳机这种东西，你说实在的比较难做比较难做实际的演示给大家看，因为要比较专业的比较专业的器材才有办法做演示，因为我记得那个比较专业的这个是有一个头部的装置，然后把它戴起来，它会做收音，然后传到录音机去。但没办法，没有那么高档的设备，因为听说那个东西不便宜。那种东西是专门录那种环绕音效的，所以我们就一般的开箱，它的型道还蛮好看的，我不知道它有没有电，那开关在哪里？开关在这里。对，开关在这里。它有电，因为毕竟今天发售了，然后它的配货，那戴起来多快？还不错吧？应该还蛮不错的。然后待会我去测测看黑魂，我现在正在攻略黑魂，然后还在想办法下载 PS4 的记录，然后搞蛮久的，因为 P5 的系统跟 P4 是完全不一样，就再加上它的好伺服器不是很稳定，就一直下的就是零零落落的，然后就一直等，然后边玩游戏边等。反正夜深了，要该是戴耳机玩游戏的时候了。那就这样，那我们有什么好玩的东西，我们再做开箱。拜。